大家好，我是武一张鹏。现在进入秋季，天气呢比较干燥，整个人呢就开始燥起来。有的人呢感觉鼻子干啊，眼睛干呀，然后连嘴巴都是干的。这种情况呢，我们一定要去润燥。润燥呢，一个就是调我们的肺，另外一个大家秋季呢可以吃一些白色的食物，百合，然后银耳、竹髓，还有那个雪梨，都可以这些。另外一个，有些人干咳嗽的或者嗓子痒的家人们，可以来去做我们的肺部的疏通，就是拍打我们的锁骨外侧。外侧这个地方是云府，然后而且是我们肺经从这地方要经过的位置，我们去来刺激和疏通呢，同时呢把肺经给它通了。肺经通了以后呢，对于我们润肺调肺的问题是非常好的。那我们怎么做呢？首先找到锁骨，锁骨呢也找到外侧这个位置。那就用手掌呢去拍打就可以。当然了，你也可以先用手去按一按，按一按，看看你这个地方堵不堵。有些人这个地方是非常堵的，而且非常的紧，用手按的时候呢是干什么？是非常的痛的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轻轻的先去揉开，对自己呢要好一点，慢慢的去让自己的方法呢，然后作用在你身上，又舒服又有效，对吧？你明明很疼，你去拍的时候呢，它更疼。那我们可以先用手按一按，然后揉一揉，把它揉到慢慢通了以后，你再去拍，你就会很舒服。好，那我们揉完了以后呢，就拍。拍多少呢？这个地方大家可以多拍一拍。你因为是调理你的鼻子干啊、眼睛干啊这些问题呢，那我们可以拍到100次以上。你这可以这样轻轻的拍300次。这个拍呢，拍通以后呢，对于我们肺气啊是非常好的，可以增强肺气。如果说你感觉到气不足，然后你这样慢慢的、轻轻的拍个300次以上，你自己能得到明显的改善。这是左侧，左侧拍完了以后呢，拍右侧也是一样，先找到你的锁骨，好，锁骨外侧，还是先按一按。要是很疼的家人们，先揉一揉，轻轻的去揉。好，揉完了以后呢，没有那么疼了，就去拍。拍的力度呢适中，让自己能承受最好。慢慢的去拍。那你把这2个拍完以后，哎，这个地方都通了。那你随着来说，你的干的眼睛干、鼻子干，包括咳嗽啊、不舒服这些问题呢，都能得到很好的调理。大家可以试一试。在做的过程中呢，遇到什么问题，可以在下方评论或者私信我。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武一张鹏。今天为大家分享一个调理我们肩关节疼痛的方法。很多人的肩膀这个地方疼，有的人呢是严重的抬不起来，手臂呢就往上抬不起来，还有人往后面背不过来。我们要把它去给它疏通，然后自己给自己去按摩和调理。下面呢，我为大家详细的讲解，像肩周炎啊，然后肩关节疼痛啊，包括肌肉僵硬啊，都可以自己给自己来调整。首先呢，我们先看看你的肩膀是哪个位置疼。有的人抬着手的时候是这个外侧这个肌肉，有的往后背的时候这地方疼，往前举的时候后面疼，对吧？有的人说前后左右都不疼，里面痛。那这几个点呢，不管你哪个痛，那我们先找到。假如是外侧疼的话，我们找到以后用手，然后轻轻的去先点按，看哪个点最痛。找到以后呢，然后慢慢的去按揉。好，大家用手自己给自己，不用力，因为你不做这个推拿，也不做按摩，那你用一点力，你的手很快就酸了。所以呢，不用太大力，轻轻的就按揉就行。慢慢的把这个地方揉的松开，最好是揉到发热是比较好的。就是把这个疼痛的点和里面有结节、僵硬的全部给它揉开。好，这是外侧。要是前面疼也是一样的，用手去按。这个方法就是先揉，我们没事的话就去按揉，然后揉完以后，这个地方，那你要是后面痛的话，也不要把后面这个地方去揉开。我们揉完了以后怎么做呢？揉完了以后呢，就开始去锻炼。锻炼的话，就把我们的手臂，然后轻轻的往上抬。好，再落下来，抬，落下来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用手呢，先摸一摸，好，
在你抬的时候呢，是不是感觉到这个去锻炼它和放松了？这是上下，就是抬的话，前后左右疼，得到很好的锻炼。那么外侧呢？外侧的动作，外侧是轻轻的这样一点，比如你抬不起来，那你就慢慢的把手抬到这里就可以，这是极限。那有的人说我再抬高一点可以，因为有的人不一样，就是抬到你的这个地方感觉到痛了就放下来，就这样慢慢的去做，因为这样的话就可以把它去一点点的去给它锻炼和拉伸开。大家做的时候不要去一下子做的太过，要慢慢的循环渐进的，一点一点的来，这样的话你不受伤，好了以后呢，而且是彻底的好。好，肩膀痛的家人们可以按这个方法来试一试，自己给自己调理。像肩周炎啊、肩关节疼痛，如果你按这个方法做了还没有好，可以在下面评论或者私信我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武夷张鹏，今天为大家分享一个调理胃的方法。像有一些人胃痛啊、胃胀呀，包括有些人感觉想吐，胃酸这种情况呢，都可以得到很好的调理。像我们胃出现这种情况呢，一定要好好的去养，饮食要清淡一些，多吃一些养胃的，比如小米粥，它是对我们养胃是非常好的。还有一些就是说，我们去养胃呢，一定要禁忌一些凉的。然后辛辣的是控制，适当的吃，不吃也可以。凉呢是对我们的胃伤害是非常大的，所以一定要是控制。控制好了以后呢，那么你调理胃呢就事半功倍了。第二个就是当你出现胃胀、胃反酸呀、打嗝呀、恶心啊、不舒服的这种情况呢，我们可以自己给自己调理。这个呢就是把我们的大腿前面，从我们的腹部沟这里到大腿前面到膝盖这一面全部给它疏通开。像感觉不舒服的、胃难受的，那我们去用手可以给它敲一敲。当然了，你在敲之前一定要力度要轻，先检查一下推一推。刚开始推呢，这地方就会有结节，有的人堵。那你要开始敲呢，这地方是非常痛的。那我们如果换个拨筋棒或者去擀，那更痛。痛的时候呢，大家可以力度稍微轻一点，但是要一直敲，要把它敲通。当你敲了以后呢，这地方通了，你会感觉到你的胃呢越来越舒服。如果说你在想呕吐啊，或者是胃胀的时候，那你把这地方敲通了以后呢，它就得到缓解。然后坚持敲呢，它会好。两边都要做啊。像我们平时没事了，大家就可以推一推，然后去敲一敲，这个是保养，这个是保养。那我们有问题的时候呢，就是用手空心拳这样从上往下敲。那你要敲着很痛，那你就去推，比如你坐着推的个3-5分钟也是一样的，往凳子上一坐，两个一起这样去推个3-5分钟，或者是推完了以后没那么痛了，然后用手去敲。为什么要敲呢？敲的话，你去渗透它，就是渗透到里面，把深层的也要给它疏通开，那样对于你调胃呢，效果才会更好。那我们家里面如果有擀筋棒的，或者是刮痧板的，比较大的刮痧板。这个有很多人家里都有，然后去拿着去给它推，去给它刮。你在刮的时候感觉很痛，那么你力度稍微轻一点，也要坚持去刮，让自己能感受到痛，但是别痛的自己忍不住就行，慢慢的循序的加劲，把这个全刮开。刮开了以后呢，另外一侧也要做。基本上你把这2侧刮完以后呢，那你的胃胀，还有想恶心啊、呕吐的这种情况呢，最少能缓解80%。大部分人呢做完以后都会得到很好的调理。当然了，如果你的胃呢是实质上有问题，做完这些没有得到改善的话，建议你及时的去医院，然后去诊断一下。这节课就为大家讲到这里。想学习更多有氧运动，点击左上角关注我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武夷张鹏，今天为大家分享一个疏通全身经络、打通全身淤堵的方法。把这些问题解决了，那你相对来说有这些问题堵着了引起的疼痛啊，包括睡觉不好呀，身体的痰湿比较重啊，消化不好，都会得到很好的调理。失眠多梦的家人们一定要好好的练习下面这个动作。这个方法呢就是垫脚，垫脚这个动作呢是非常好的，相当于你每天去练一练，自己给自己去做了全身的疏通和按摩，而且呢，它是把你全身都会给它一点一点的震开。下面呢，我为大家先示范一下。我们把双脚并拢，手呢放下来，整个人全部放松，
然后脚垫起来，舌尖抵上颚，牙齿扣紧，自然的放松。抬起来，自然落下。好，看后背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就是垫脚呢，第一个就是非常的轻松，而且自如。我们就把这个脚就是慢慢的垫起来，舌尖抵上颚，然后轻轻的落下。你落下来以后呢，哎，这个震动瞬间上来，从后背到你的头顶，然后包括你的手，自然的放松，全部都给你练开。这样，1、2，我们没事的话就可以站在这里去练一练。如果说你花时间呢，每天练上个5分钟或者10分钟，练的身体呢微微出汗，那对于你疏通全身和打通你全身的淤堵是非常好的。垫脚非常简单的一个动作，然后呢，大家去做了以后呢，你才有收获。我还是提倡大家就是每天做锻炼、做运动，因为你去做锻炼、做运动了以后呢，60%以上的身体问题都能得到很好的调理。人活着一定要动，一定要好好的去锻炼。好，每天垫一垫脚，身体更健康。在练习的过程中遇到什么问题，可以评论或者是私信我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51张鹏，今天为大家讲的是调理体寒、怕冷，还有一些人的冬天手脚冰凉，睡觉呢暖不热被窝啊，以及有的人体寒严重了，会晚上起夜比较多，还有的被窝暖不热会导致什么？导致失眠、多梦，这些情况呢都可以通过今天的这2个方法来去调理。下面呢，我为大家详细的讲解和示范怎么样去做。大家可以把这个视频呢点赞、收藏、分享出去，帮助更多的体寒的人把寒气排出体外。好，第一个动作呢，就是先找到我们的肚脐，肚脐再往下呢有我们的气海和关元。那这个我们可以去敲打它，也可以就用手轻轻的去震动。震动的关元呢，就是把我们的元气呢给它提升上来。你的元气足了，那你的身体呢是可以抵御寒气，不怕冷的。好，怎么去做呢？大家一定要认真的学。我们可以把2个手、2个脚分开，自然站立，2个手呢打开放在一起，好，叠加在一起，叠加在一起就相当于一个手托着另外一个手，轻轻的握拳，类似于，然后放在我们的肚脐下方小腹这里。放好了以后呢，来抬起来，然后落下，这样，好，轻轻的震动我们的小腹，这样，1、2、3、4。那我们在做的时候呢，你的腹部自然的放松，不用哎呦我绷得太紧，这样的话你的力度进不去。放松完了以后呢，你这样轻轻的做呢，它力度能透进去，这样才是我们想要做的效果。好，每天这样去做。可以做49次，也可以做100下。好，这个做完了以后呢，那你整个腹部呢就感觉到很舒服。有的人体寒比较严重的，尤其是肚子寒气比较多的，那我们可以多做一做，把你的寒气排出来。这个做完，另外一个要干什么？要升阳。升阳要做什么呢？升阳要做我们的督脉。督脉这个呢，可以采取什么？可以拍打我们的骶骨。也就是说，我们的尾巴骨上面的这一块骨头，骶骨这个地方，骶骨这里呢还有八髎，八髎呢也是经常的去按摩啊、点按、刺激啊，非常好。我们下面怎么样去做呢？首先我转过来给大家看，我们先找到骶骨，手呢扶着你的腰，这个脊柱慢慢的往下推，好，这就是我们的骶骨，下面是尾骨，好，尾骨就是你2个臀部中间这个沟，这是尾骨，再往上，正好把我们的手掌放在这个地方，好。差不多你1个巴掌，然后放在这个地方就给它捂着了。捂着以后呢，来轻轻的稍微弯腰，把它出来，然后去拍打，这样1、2、3、4、5、6。这个手呢自然的甩起来，看到吗？甩起来自然拍，你的力度呢就能震动进来。好，一般情况下你拍一拍这个地方就开始发热了，顺着这个我们的督脉就开始往上。有的人会很快走到头，有的凉气怎么办？凉气顺着你的督脉
就是往下，然后到你的屁股往下，到你的脚往下走了，热往上走，寒气往下走，看看是不是？大家可以试一下啊，来找到轻轻的弯腰，好，看到吗？这个呢可以做个100次都行，或者自己数数，多做的也可以。好，这个就是拍打我们的骶骨，也是说，你说拍打八髎也行。好，每天呢坚持做个100次，这个拍完了以后呢，整个人呢特别轻松。要是寒气特别重呢，拍完以后是不是感觉到身体从内向外在干啥？在冒冷风，这就是你体内寒气积攒的特别多了。像经常怕冷的、手脚冰凉的、暖不热被窝的家人们，一定要把这2个动作试一试，特别的简单，一做呢就有感觉。大家在练习的过程中呢，可以把你的身体感觉呢在下面评论和老师进行交流。如果你还有其他问题，可以私信老师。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武艺张鹏，今天为大家分享的是调理我们的肩颈关节的问题。有的人肩颈关节这个地方不通呢，会导致你的脖子疼痛、脖子僵硬，甚至导致你的颈椎病。而且呢，颈椎病会引起什么？头痛、偏头痛、脑供血不足。这种情况呢，我们一定要好好的锻炼。下面呢，我为大家详细的讲解和示范。首先呢，我们可以站在这里去做这个动作，也可以坐在那里，可以走路的时候呢，边走路边做。怎么做呢？第一个是把手抬起来，抬到9点1刻的位置，好，放好，自然的放松，自然抬起来就可以。慢慢的上到10点10分，好，上来以后呢，再慢慢落下来，9点1刻，再来往上10点10分。好，再慢慢的往下9点1刻，再往上10点10分下来，就是说你抬上去，再下来是什么？是1次，我们就这样去做，做多少呢？刚开始你可能做个20、30次，肩颈呢，包括我们的脖子下面这些肩关节都会很酸，那我们要坚持慢慢的去做。好，可以休息，然后再做，可以练到100次。慢慢的增加到300次，就是说我们做这个动作，一口气坚持做个300次。那你干什么？你的脖子、肩颈会特别的松，而且呢，经常呢感觉到头痛啊、脑供血不足的家人们，你练完以后呢，也会非常的舒服。前期呢，一定要根据自己的身体情况，能练多少练多少，不要一口气我说做100次、做300次，而是有10几次、20几次、30几次。循序渐进的，慢慢的去做，就这样抬，好，自然的1，好，落下，2，落下。吃完饭了以后呢，边走路的时候呢，也可以边做这个动作，锻炼我们的肩颈呢，效果是非常好的。好，有肩颈不舒服的家人们，赶快练起来。这个呢，既简单又干什么？又比较好，而且呢不会给大家带来特别的损伤，大家去练一练。要是你的肩颈呢还没有好，可以在下面和老师评论，我给你。要是你通过练习呢，你的肩颈问题还没有得到很好的调理，可以来私信老师，我会为你解答。谢谢大家好，我是武艺张鹏，今天为大家分享一个扩胸运动。这个方法呢可以帮助我们调理你的胸前的胸闷啊、气短呀，以及我们的肩关节两侧疼痛这些问题，都可以跟着我来学习这个动作进行练习。大家一定要认真的学。我们去做这个呢，首先可以坐在这里，也可以站在这里去练习。我教的方法一般情况下都是针对性的，所以你要认真的学，认真的去练，要按我讲的去做，那你的收获呢才是我说的有用。如果你不按我说的，那你没有用，是正常的。好，讲了这么多呢，下面赶快开始。我们把手呢放在身体两侧，可以坐在这里，可以站在这里。做好了以后，把手慢慢的抬起来。好，抬起来以后呢，抬到我们的与锁骨平，就是你的胸前，把你的手掌朝下，就这样抬起来，手掌朝下，慢慢的握空心拳。好，握了以后呢，我们怎么做的？慢慢的向两边拉开。好，拉到极限就可以，然后再慢慢的合上。好，再来去拉开。好，再慢慢的去合上。一定要按老师这样去做，慢慢的去拉开。好，再来合上。好，轻轻的拉。好，轻轻的合，自己数数。
做多少呢？做36次或者49次。有的人可能做个10下8下，肩膀就会很酸，感觉锁骨这里就拉得特别的难受，然后酸酸的，慢慢的坚持，受不了了就休息。做这种锻炼呢，一定是根据自己的身体情况循序渐进，身体适合的才是最好的。因为我们干什么？是调理身体问题的。再一个来说，很多人在做这个运动呢都没有基础，没有之前的运动基础，所以呢要按我说的去做，别受伤。好，慢慢拉开，合上，再来拉开，合上，再继续拉开，合上。好，这样的话，我们做36次或者49次，做完以后呢，整个肩膀和我们的胸前特别轻松。如果说你感觉到胸闷啊、气短呀，这胸前不舒服的，那做完了以后呢，也会轻轻松松的呼吸都顺畅了。大家做完了以后呢，可以把你身体的感受呢在下方评论。要是还有其他问题呢，可以私信张老师，我会为你解答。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武艺张鹏。今天为大家分享的是特别简单，大家只要学会了，快速的帮你排除身体的寒气。大家一定要认真的学习，也可以呢把这个视频呢点赞、收藏、分享出去，帮助更多有需要的家人。那我们在做的时候呢，一定要按我说的来去做。在做动作之前呢，先去喝一杯热的开水，就是你把水烧开，稍微放的凉一点，就是能进嘴的时候呢，就慢慢的喝，喝一杯大概300毫升以上。那你喝完这杯开水到肚子里以后呢，你整个人的身体就暖暖的。喝完开水以后呢，我们下面怎么做呢？下面就是在你的房间里面边走路边拍手，就是我们可以就这样边走，把你的手呢边拍，一定是边走路边拍手。当然了，我在这里面呢走的步数可能比较少，也比较小。大家在家里面走的时候呢，可以正常的就是大步走，然后手呢可以打开了以后呢拍大一点。这个目的就是说，那你的大步走了以后呢，是不是把我们的这个腿啊、身体都拉伸了，都锻炼了？那我们的手呢再这样去打开，上半身是不是也锻炼了？那我们的边走边拍，你会发现一会儿你的身体呢就开始发热了，慢慢的从后背就开始热起来。热起来以后呢，那我们拍到多少呢？拍到你的身体呢微微出汗。出汗了以后很重要啊，千万不要着凉了。这个时候我们要做什么？这个时候你就去到你的卧室里面去睡觉，盖上被子睡觉，或者是你可以稍微多加一个被子，盖厚一点，然后睡一觉起来，然后身体也出汗了，寒气也排了，整个人呢也就精神了。你在使用这个方法遇到什么问题，可以和老师进行交流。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武艺张鹏，今天为大家来讲一讲垫脚甩手。这个动作是非常好的，坚持去甩手呢，可以疏通我们全身的经络。我们的经络呢都通畅了，那你的身体呢就不会生病，而且全身经络通了，你很多问题慢慢的它自然而然就好了。人是有自愈能力的，但是前提呢，你要保证你的身体是通畅的，能把你的垃圾毒素排出体外。像有一些人失眠多梦啊，然后睡不好觉，脾胃不好的，都与我们的经络不通有很大的关系。一定要好好的练习垫脚甩手。另外我们讲什么？甚至我们的元气，就是如果说你的先天的元气不足，那你也得要去锻炼。那我们干什么？我们垫脚。垫脚呢是可以提升我们的阳气的，尤其是我们背后什么2条膀胱经是我们的阳气嘛，是足太阳膀胱经，太阳就是可以增加我们的阳气。还有什么后背有个督脉，是我们的阳气之海。所以你在垫脚的时候呢，一震动可以把阳气上来，同时在甩手呢疏通你全身的经络，阳气足了，经络通了，那你的身体肯定就会健康不生病。而且经络一通呢，可以帮你调理各种问题。失眠多梦就不用说了，脾胃的问题啊，还有一些人代谢的问题啊，比如三高啊、糖尿病啊、高血压啊，都可以得到很好的调理。下面呢，跟着我详细的去学习，然后去练习。首先呢，我们做这个动作，把2脚分开，与我们的肩同宽。与肩同宽是怎么定呢？找到你的肩颈的正中线，然后往下，好，肩颈透涌泉这个地方，
大概就是这个距离。好，不要太过宽了。做的我怎么做呢？把你的手呢，就是甩的时候呢，垫脚跟垫起来，手同时往上，然后落下来的时候呢，手往后，这样放松。好，落下。膝盖呢保持微微弯曲就可以。好，垫起来，落下，垫起来，落下。那下面我们看一下侧面。好，还是两脚分开，与肩同宽。然后呢，肩颈头涌拳。好，垫起来。好，手是不是起来了？自然的落下。这个不用力，自然的起来，自然落。你慢慢的会发现，哎，经络是怎么通的？是在内，你的阳气肯定是从内慢慢的干什么？去运动，然后把你经络然后疏通了，而不是靠我们蛮力这样，嘿嘿，然后这样，不是用力打通的，而是靠自身的什么？自身的阳气足了，气足了，然后来推动，把垃圾推出去，然后这样的话才能真正打通。好，看看的后背啊，两脚分开，然后提起来，好，提起来，落下。好，落下了以后呢，我们自然的手往后甩就可以。好，这是我们的基本的动作。下面呢，要看看我们的嘴怎么放。牙齿呢要扣紧，舌尖抵上颚。好，抬起来，牙齿扣紧，舌尖抵上颚。尤其是落下的时候，一定要牙齿扣紧，舌尖抵上颚。每天呢起来以后呢，就先练一练，这样轻轻的去甩手，激活我们的身体，把你的阳气上升上来。当然了，我们要早上在7点之前要起床，就是根据你的太阳升起来的时候呢，比如6点多太阳就要起来了，这个时候我们要起床锻炼，把你体内的小太阳升起来，升阳气，这样的话效果会更好。大家有什么问题啊？先把经络打通。坚持练一段时间，然后看看你的身体的变化、身体的感受，可以在下方评论，也可以私信张老师。谢谢大家好，我是武医张鹏。今天为大家分享的是调理我们的甲状腺、甲状腺囊肿以及脖子出堵的方法。这个方法呢特别的简单，也给大家讲过了很多次，但是还有一些家人们在问这个问题。有这些问题的一定要去注意，来好好的学习。学完了以后呢，要去练习。你学会了不练习还是没有用。第二个，少生气，就调节自己的心情。出问题了，肯定先把心情慢慢的调，让你的气呢给它顺了，会越来越好。那么另外呢，再跟着老师去做锻炼，看看能不能帮你更好、更快速的去调理。好，这个方法呢，就是拍我们的肩关节，然后呢外侧就是我们的这个小臂、大臂的外侧。那我们用手呢，从你的肩膀这个地方往下摸。好，有的人呢结节比较大、比较严重的，这个地方就会有个结节比较堵，我们去用手呢轻轻的按，它就会痛。把这个地方全都拍通了，那你的对应的脖子这一侧呢，会得到很好的调理。这个去实操，用实操来说话。好，那我们去这样去，如果你这个地方有问题，大家可以去这样拍，可以用手拍，也可以用你的4个手指这样去按它，轻轻的按摩松开，都是一样的。这样，好。要是你只有一侧有问题，2侧都要做，可以先做好的那一侧，这侧没有问题，那就先拍这侧，拍完这侧以后呢，再来去做有问题的那一侧。就是我们的原理是。我们的原则是先做健侧，再做患侧，就是健是健康的健，患是就是有问题的这一侧。好，如果说你平时保养呢，就是2个一起可以这样拍，力度呢要适中，我们可以用掌去拍。假如我这个地方不舒服，我们就用掌拍。如果掌拍还是疼，可以用空心拳轻轻的、慢慢的去震动。要是空心拳还是疼，就揉，一点点去揉开。揉是需要花时间的，比如你一次最少揉个10分钟左右，放在这儿不动，慢慢揉。好，拍呢可能就会震动的稍微快一点。一般我拍多少呢？拍个3-5分钟，或者是做个100次、200次、300次。具体做多少，根据你的自己的身体情况来定的。
你能承受得住，不是那么疼，然后拍了以后感觉舒服就可以。调理呢要循序渐进，尤其是你自己给自己调理，一定要缓慢的，一步一步的来，它也是需要时间、需要功夫的。好，所有有甲状腺炎的问题呢，平时保养2个手就开始拍。要是有问题的，就是加大你的拍的时间和数量，力度呢自己掌握。每天坚持做，不知不觉呢，你这个地方就会越来越好。有的人拍个半个月，可能效果就很明显了。但是有的人呢比较顽固，时间比较久，需要拍1个月。还有一波人呢特别的顽固，特别的久的话，需要拍3个月以上了。大家总之来说呢，我建议大家先坚持100天，大家一定要按老师说的去做。有什么问题呢？可以在下方评论，也可以私信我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武夷张鹏。今天呢，给大家来讲一讲敲胆经这个动作，它可以帮助你提升你的阳气，升你的气血。阳气足了，气血再足，那你整个身体呢肯定是健康的。而且呢，你早上起来去敲胆经，不光是升阳气，还可以帮助你排你身体的垃圾。你一晚上身体呢去修复身体和去代谢，把你的垃圾然后清出来。清出来以后呢，再敲敲胆经，升阳气，把垃圾排出去。同时呢，你坚持敲胆经，把你的气血升上来。气血足了，人呢才是好的。气血足，你想调理什么问题才有用？如果一个人不生气血，气血一直不足，怎么调理他的病都会很难好。所以敲胆经非常重要。但是呢，这个方法既简单，很多人呢都不去坚持。有的人呢确实不知道、不理解为什么要去让大家去敲胆经。像一些失眠多梦、睡不好觉要去敲胆经，偏头痛的一定要好好的敲胆经。然后呢，腿痛尤其是一侧外侧腿痛呢要敲胆经。还有一些人呢干什么？消化不好、脾胃不好，经常的胆小呀，然后肝比较差、皮肤比较差的要敲胆经。阳气不足啊，气血不足就更不用说了。那我们一定要把胆经敲好，它还有很多很多的好处。大家坚持一段时间，把你的收获呢可以在下方评论和老师进行分享，也可以把这个视频呢点赞、收藏、分享出去，帮助更多的人呢获得健康。好，下面呢我为大家详细的讲解和示范。首先呢，我今天教的是特别简单的敲胆经，2脚分开，自然站立就可以了。然后把手放下来，放到你的大腿的2侧，好，裤缝这里来握手、握拳、握空心拳，这样轻轻的握起来。好，握完了以后呢，可以把手往上抬开，手打开，变掌，落下来的时候呢，变拳。好，大家看一下侧面啊，手往上抬变掌，落下变拳，空心拳敲在这你的大腿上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下面正儿八经的边讲边带大家练。好，2脚分开，与肩同宽，身体全部放松，把手抬起来，手掌打开，落下握拳，敲大腿外侧，这样1落下，2落下，3自然落下。落下呢不要再用力了，就是它自然的落下来这个力度就可以了。你会发现它自然的落下，这个力呢爬震动了，透进去，甚至有的到大腿内侧。是不是老师说的这样？你试了你就知道了。好，按我说的来去做，你的效果呢才会翻倍，你才会收获更大。这就是我临床实操出来的，我教你的一定要认真听。好，把2个手抬起来，落下。每天早上起来呢可以做这个，你可以做多少呢？可以一边做50次，也可以一边敲100次。如果刚开始敲呢，大腿外侧非常痛，你可以把手抬得低一点，就这样慢慢的去做，一点一点的让它通了以后就没那么痛了，再抬高一点，对吧？你要是说老师我做了10天半个月，大腿这地方特别通了，敲着特别舒服，那我们可以再高一点，这样就像我一样每天去做。刚开始做的家人们做完了一看，大腿干什么红了、黑了、紫了、出痧了，这种情况呢不用担心，
这就是说明呢，毒素在往外排。一般情况下，1到3天呢就好了，有的人长了也就1周左右就消了，让它自己消就可以。要是今天做完，第2天呢你还感觉到大腿外侧疼，你就可以休息，等到不疼了，痧完全消了再去做。要是第2天感觉到没有那么疼，还能忍受，再继续敲就可以了。这样的话，我就给大家讲清楚了。敲胆经呢特别简单，每天坚持做呢，好处特别多。失眠多梦的家人们，脾胃不好的、阳气不足的、气血不足的，一定要来跟着我好好练习。把你的身体感受呢，在下方评论，也可以私信老师，然后有什么问题和老师讲，和老师一起呢去锻炼。好，谢谢。